今天有个朋友在这个对话群里啊，贴出来一个推文，上面有好几张照片，说现在上海街头呢全是老外，带着孩子，牵着狗，上海人要不就关在家里，要不就押到方舱。那么这个推文我把它摆在这个视频的下方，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哥们总结出来的是100年前华人与狗不得入内，100年后华人与狗不得外出，挺对称的但是看起来反正让人心里不是很舒服。那么，至于给小龙虾、给三文鱼是吧？不是三文鱼，应该是石斑鱼啊。做这个核酸检测，这种小视频看的就更让人感觉到无厘头了。那么整个上海，你即便就是对外国人比较宽容，还没有真的说，说掰就掰，把所有人都关在家里，搞得，各国政府来这个抗议，想拴住外国人。这个好歹咱们那边有别，即便是这样，其实意义也不是很大。那这些外国人到中国来是干什么的呢？除了外交，对等的交流是吧？驻外的领馆，很多时候你看到的外国人是来挣钱的，有单干户，也有单位外派。其实更多的应该是单位外派。那么日系车在华销量，这个丰田4月份减了30%，其实做的已经不错了，是吧？因为 4S 店关门了呀，没有地方卖了呀，所以无法营业，那么供应链出现混乱。无法营业，也就意味着没有办法卖到更多的车，这个影响都不算很大，但是让人感觉到不太妙，因为你不知道它要封到哪一天。那么有人统计说，3月份全国的个人所得税收入同比下降51%，那么4月份的汽车销量同比下降。48%，前50个房企销量下降50%，当然了，GDP 还是会增长的，因为靠这个核酸检测是吧？消杀以及这个统计局，我们能够看到的这种增长，它有一点不太容易补得上，就是关于出口。其实整个这种封城，或者它叫全域静态管它带来的结果呢，直接就冻结了经济。有的外资企业开始复工了，但是整个产业链还属于停滞状态。你即便有几个厂开工了，能解决什么问题呢？所以我们今天看到，很多人都在谈世界工厂的替代之路，重返东南亚的问题。这个问题我记得以前谈过，东南亚在金融危机之前，实际上一直在做的这个工作。那么92年、97年2次金融危机，可以说对东南亚是摧毁性。不仅仅是摧毁了他们的企业，而且呢，让东南亚各个国家在外汇管理上都开始从严了。他们不再欢迎热钱，不再拿他们不当回事儿。很多国家在资金监管上，相对正常的国家要严格很多。这是由于这个
一朝被蛇咬，十年怕井绳。很多国家的货币从1块到100块，都变成了收藏品。那么起步都是500、1000的，那么币值给人感觉到非常奇怪，所有的零钱都没有了。我曾经在老挝待过5年，我刚到老挝的时候，人家跟我说，当地的这个币值呢，确实很低。后来了解了一下其他国家，它的币值好像还不算最低。那么这些国家继续又开始迎接产业的转移，那它其实会涉及到很多问题，譬如说整个国家的投资规模如果过大，它的基础建设不够怎么办？你这个产业转移能长久吗？如果能长久，那么加大投入甚至借贷都是划算的。那么有没有可能说，要不了2年你没有跟共军和平友好相处了？那这样一来，人家的投资什么时候才能捞回来呢？经济有很多是需要长期运转才能带来效益的。所谓的这种产业转移，包括替代国的成长，其实至少要10年。没有一个转移是在一夜间完成的。但是我们看到，好像这回是真的了，不太容易跟这个共军继续讲和了。现在越来越多的国家把目光重新回到了亚洲，在亚洲出现了西方这个政权，在国际社会中，不比普京给人们造成的压力小。普京是最后的疯狂，有可能会动用核武器，而西方，他甚至根本就不在乎你怎么看他，因为他有恃无恐。中国内部是一个大市场，中国现在的初级工业品，组装加工生产，供应着整个世界。应该来说，这个经济体你很难忽略它，跟它进行一个完整的切割，对绝大多数西方国家来说，都是一种痛苦。那么，对于东南亚国家来说，幸福来得太快，有点接不住。基础建设的投资、招商引资，包括后勤服务的，能不能跟得上？这些人的训练都需要时间。而现在能看到的这个趋势呢，虽然说能给大家吃个定心丸，但不见得在短期内能看到效益，带来的后果也是他们不太愿意承受的。比如像越南，很多地区的房价已经被炒高了。而仅仅把房价炒高，对拉动一个国家的经济，到底有多大的好处呢？别说东南亚国家，即便西方国家又怎么样？我们在家族，从疫情开始以后，在家办公的人越来越多。他们从冬季比较寒冷四季分明的地方，比如说纽约，因为越来越多的人可以选择在家办公，所以佛罗里达、加州这种阳光充盈的地区，变成了他们的首选，房价已经被推升了。但是我们的邻国加拿大的房价可能比我们还要高，有原因吗？
外来草房客，是吧？除此以外呢，你很难看到有什么经济拉动导致的房价上涨。那么对东南亚来说，现在最可怕的是今天的政策会不会长久？如果说这个世界还有可能与共军讲和，那么他们将做无用功，并且给整个国家因为基础建设而带来巨大的债务。所以我相信像拜登对亚洲的进一步的承诺，对今天的东南亚正在接盘从中国转移出来生产线的这些国家是相当重要的。好了，谢谢大家，再见。